好，來繼續來看台南的安南區有一間宮廟，昨暝舉辦着40週年入伙安做的平安宴，佇廟前來辦桌，但是都還未開桌咧，竟然都有人甲規桌的桌菜攏包起來，甚至摻飲料甲衛生紙嘛摕去，實在真唔是款。一個負責人用塑膠袋包這個菜，辦桌的人就發現要來了解爾，伊趕緊包咧，挖頭就走。這場宴席是台南安南區這間宮廟佇昨暝所辦的40週年入伙安做平安宴。現場有請歌手來唱歌，還有放煙火，辦150桌，真鬧熱。也不過未曾開桌咧，已經有人開始咧包這個菜啊。我嘛有拄到一個阿嬸，摕兩卡足大卡的迄個帆布袋，兩卡地甲甜甜掛下去。有鄉親講有看到一個阿嬸連飲料、衛生紙攏要摕，一直到講伊講要報警爾，才趕緊離開。廟方嘛講當時有出現幾下人，就迄一寡生有面安尼攏坐甲，還佫摕物件來咧包，摕袋來咧包。伊趁着人一寡人客還未來，也是講吼人菜一起來，伊就隨人包走。迄是講迄足歹看，結果人較晚到，人8點一到，結果規個桌頂攏無菜，迄是換咱廟方漏氣。廟方講這過人包菜過程手路真熟，而且攏會家己穿大卡的塑膠袋啊，懷疑講可能是人佇講的包菜夾紙，因的行為和一寡較晚到的賓客，看到規桌空攏硬去，和廟方真歹勢，甲這個賓客會失禮。Hello， 我是莊慧琪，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